你见过苗族的女王帽吗？它镶嵌9星，象征苗族祖先9黎。高高隆起的尖头髻是权力和贵族的象征。为何今天已婚的大花苗女人人人都戴上它？相传很久以前，苗族历经战争失去了家园，从遥远的东方迁徙而来，在苗王苗后的带领下，找到了新的家园，繁衍生息。即使浴血奋战几百年，迁徙跨过千山万水，阿毛人仍不忘他们上古的蚩尤9黎先祖。9重天上9太阳，9州方圆9重湾，在苗族人心中创立过辉煌文明的9黎祖先，就像天上的9颗明亮的星星，庇佑着他们，照亮他们前行的路。为了纪念9黎祖先和阿毛先祖将军军人血染沙场的英魂，苗王的头冠就做成了9星帽，也叫9黎帽。黑色是权贵的象征，红色是英勇奋战的血色传承。9星堆得越高，就越尊贵。后来，苗族人再一次遭遇了战争，家园被毁。危急时刻，王后为了掩护苗王，保护子民，戴上了苗王的9黎冠，引走了敌军，而他也消失在了那场战火中。战争平息后，为了纪念苗后的英勇精神，大花苗的已婚女子从此都纷纷戴上了9黎帽。随着时代的演变，不断给9黎帽装上精美的配饰。每到重大节日以及出嫁，都会戴上越顶越高的9黎帽，仿佛希望穿过时光的隧道，和他们的女王重逢。红色流苏飘扬，我仿佛穿过了阴云，看见了那个血染残阳的傍晚。今天我们拥有了富饶的家园和和平稳定的国家，当思来之不易，不忘先祖英魂。看，天上的9颗星星在发光。